她每次给尸体化妆，都会先把死者的衣服脱光，直到看完所有细节才肯干活。今天送来的是个性感美女，她已经迫不及待想要剪开人家的吊带，可刚下剪子，女人就睁开了眼睛。Where am I? You're in a funeral home. You're dead. 从男人淡定的语气中就可以听出来，他对眼前的诈尸没有丝毫感觉，但女人此时却满脸疑惑：我既然死了，为什么还会说话呢？显然他是不相信的。男人见状拿出他的死亡证明，上面写得很清楚，8小时前你出了车祸。这时女人才想起来，记忆里自己的确在开车，也好像是追尾了别人，然后就什么都不知道了。但此时他依旧觉得自己还活着。老王给他整理仪容，他认为是在谋杀，恳求老王放了他，还说绝不告诉任何人。老王听后表示，来这里的人都这样，活着的时候害怕死，死了之后又不想承认，但你必须得接受现实。说完就开始给他缝合伤口。作为专业的入殓师，他必须要让死者漂漂亮亮的出现在葬礼上。而小美这时也流出了眼泪，因为头脑清醒的她却没有感觉到一丝疼痛。就在她已经默认了自己死亡时，门外突然传来敲门声。老王先是看了眼手表，紧接着拿出一管黄色药剂，解释说这样会让你的肌肉放松，我好给你梳妆打扮，然后就注射进了小美的身体，还说了一句细思极恐的话，可惜小美已经听不到了。Your mother's early. 是的，小美母亲提前来到了殡仪馆，她想在最后看一眼自己的女儿。老王掀开白布，取下没来及拔掉的缝合针，看着躺在床上安详的女儿，母亲流下了伤心的泪水。葬礼定在后天，临走时她千叮咛万嘱咐，一定要把她女儿打扮漂亮些。老王边答应边给小美盖上白布，好像生怕母亲看出什么异样。小美醒来时已经到了下午，她的身体恢复了行动能力，于是赶紧摸了摸自己的脉搏，没有感受到任何跳动，又使劲用胳膊撞击床板，也没感觉到任何疼痛。她彻底吓坏了，难道自己真的死了吗？她想打电话找人求证一下，可电话线居然被掐断了，就连大门也被反锁。与此同时，她的男友赶到了殡仪馆，可老王却以她不是小美直系亲属为由，把她拒绝在了门外，哪怕她苦苦哀求，老王就是不让步。而小美也在门缝里看到了男友，她拼命地拍打大门，不停地喊着男友的名字，想要告诉他自己还活着，可惜男友什么都没听到。事后，小美问老王这是怎么回事。I just see you as a dead body on a slab. Only I can see you as you really are. 这种只能骗鬼的话说出来后，让小美更加确信自己没有死。她觉得老王一定对她做了什么，于是趁着他外出准备棺材的时候，小美偷偷在身后藏了一把剪刀，趁老王不注意时直接刺了上去，但却被老王轻松躲开。小美迅速跑到门前，见打不开，又转过身拿着剪刀威胁老王。可万万没想到的是，老王竟然走过来抓住了她的手。What are you waiting for? 小美最终还是没勇气扎下去，而老王见状则语重心长地说，我之所以能跟你交谈，是因为我拥有一种特殊天赋，从小就可以看见鬼魂，并且帮助他们过渡，简单点说，就是灵魂摆渡人。Am I a ghost? Is that why I'm here? You're here so I can bury you. Come. 这前后不搭的解释更让小美产生怀疑，她必须得弄明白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但前提是得先逃出去。而这天终于让她找到了机会，老王拿了一件寿衣，想让她先试穿一下，而小美刚好发现老王的外套也挂在这里，于是偷偷顺走了兜里的钥匙。等老王开车外出时，她赶紧将钥匙拿出来，想要打开房门偷偷离开，可钥匙实在太多，她必须得一个个的尝试。与此同时，正在给汽车加油的老王并未察觉，直到付款时才发现钥匙不见了，顿感不妙的他连老板找的零钱都没有，直接发动汽车往回赶。另一边，小美终于打开了殡仪馆的门，可还没来得及往外跑，就和回来的老王撞个正着，眼见着逃跑无望，她急忙躲进老王的办公室，并用里面的座机拨通了男友的电话。幸运的是，男友很快就接通了。不幸的是，他因为最近伤心过度，听到小美声音后以为产生了幻觉，随即就把手机扔到了桌上。当小美想再次拨过去时，老王突然从后面打开了灯。虽然小美三番两次的折腾，但老王并没有责怪她，反而让她不要再胡思乱想，那样只会让自己更加难受。 Then prove to me that I'm really dead. 老王扯下镜子上的遮布，让小美看看现在的自己。小美照镜子的瞬间就吓了一跳，只见她的全身没有一丝血色，就好像一具行走的干尸。这下小美再也无话可说，只能被迫接受死亡的事实。老王也露出了笑容，可下一秒就被窗外的尖叫声吸引。原来邻居家的小孩目睹了这诡异的一幕，而他也一眼认出了小美，因为小美是他的班主任。但老王并没将此事放在心上，毕竟没人会相信一个孩子的胡言乱语。而小美依旧沉浸在绝望中，完全没注意到自己竟吹出了哈气。等她睁开眼睛时，老王已经将玻璃擦得一干二净。从这之后，小美已经认定自己就是一具尸体，随便老王对她做任何事情。第二天，那个看到小美的男孩来到学校，刚好遇见了来收拾遗物的男友，于是将在殡仪馆看见老师的事告诉了他，还说老师穿着一件性感红衣。男友听后气得不轻，一巴掌就拍了上去。可等他冷静下来仔细一想，小美出事那天好像真穿了一件红色吊带，难道小男孩说的都是真的？为了验证这一点，他再次来到殡仪馆，不顾老王的阻拦，直接硬闯了进去。而小美也听到了男友的呼喊声，可现在已经认定自己是死人的她，根本没有勇气出去见男友。最后在老王的不断安慰下，男友只能无奈的离开，但他并没有就此放弃，而是扭头来到了警局。
他觉得小美肯定还活着，因为老王不肯让他看尸体，哪怕真的死了，看下尸体又会怎么样呢？所以他打算找警察朋友带他去殡仪馆。可朋友听后却拿出了小美的尸检报告，不过男友很快就发现了问题，法医只检查了瞳孔和脉搏，然后就判定了死亡。他觉得小美应该是被人注射了什么药物，而这个观点竟然得到了一个警察的支持，因为他知道确实有这么一种药，麻痹一个人只需要几秒钟，并且还会让其心跳近乎于零。就在朋友半信半疑时，另一个警察却开口打断了他们。他说他早上去殡仪馆看他哥哥，刚好看到小美安静地躺在停尸床上，并且当时自己还凑近看过，非常确定人已经凉透了。听完这些的男友还想再争取一下，但因为没有任何搜查的证据，朋友也只能劝他节哀，反正明天就是小美的葬礼，到时候你就能见到了。第二天早上，老王给小美擦干净身体，精心打扮了一番。在最后关头，小美想再看看这美妙的世界，可当老王将大门打开，她又迟迟不敢走出去。I thought you were different. I'd say you're scared of death. The truth is, you're more scared of life. I'm glad I'm dead. 小美躺进棺材，见老王准备给她注射药物，她想到一会儿亲朋好友都来吊唁，于是想看看自己的妆容。老王给她拿来了镜子，看着里面漂亮的自己，她不由得叹了口气。可雾气竟然留在了镜面上，用手一摸还有痕迹，她这才反应过来自己被骗了。可一切来得太晚了，任凭她再怎么挣扎，都已经无力回天。老王给小美拍了一张照片，随后就把棺材推到了灵堂。男友是最后一个赶来的，他走到小美身边，把原本准备用来求婚的钻戒戴在了她手上。而也就在这时，小美的嘴角竟然抽动了一下。站在旁边的老王十分紧张，但男友却只感受到了冰凉，彻底相信了小美的死。同时老王也松了一口气，赶紧把棺材盖好，这就意味着从此世上再无小美。随后老王回到卧室，把小美的最后一张照片贴在墙上。让人意外的是，这种样式的照片他竟然贴了整整一墙，真的不敢想象这些人全都死于同样的方式，真是让人不寒而栗啊。小美从棺材中醒了过来，但眼前除了无尽的黑暗，就只能听到上方舔土的声音。她拼命地呼喊求救，不过这一切都只是徒劳罢了。到了晚上吃席的时间，悲痛欲绝的男友借酒消愁，老王见状主动上前搭讪。 You think Anna was still alive after the accident? Maybe you're right. Maybe she's still alive. Why don't you go and find out for yourself? Mr. Cohn. Find out. She's dead. 男友很想暴打她一顿，但老王却告诉她时间不多了，万一小美还有救呢？男友听后彻底上头，根本顾不得想其他的，立马开车赶往目的。而这恰恰中了老王的圈套。没错，他就是老王的又一个猎物。心急的他在马路上开得飞快，在不知超了多少辆车后，突然一道白光闪过。等他再次醒来，已经躺在了停尸台上。给他处理伤口的依旧是老王，但和以往不同的是，这次他身边多了名助理，正是之前被男友抽了一巴掌的男孩。他已经拜了老王当师傅，想必以后也会和老王一样变态。而这时的男友终于搞清小美的死因，可接下来等待他的却是和小美同样的结局。You all say the same thing. I'm not dead. You're dead.